写的程式码啦，基本上在云端白板上面的第26页这边就有了，就是这一段啦。啊，其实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后面这个等于空的，我把它改成点 clear，就这样而已，其他都一样哈。那这个有一个比较重要的部分，向下追踪，这个叙述方法我觉得还蛮常用到的，所以我建议哈，这个最好的可以把它记下。那另外的话呢，这个范围，如果你假设啦，将来这个66都不是固定，因为目前我们看到资料好像刚好都66，所以基本上的话，我就干脆自己把它写上去啊。如果那个位置是固定的话，那如果将来不是固定，当然你就要把它用追踪的。OK 哈，那你说每个地方都一定要把它变成一个变数吗？我倒不这样认为啦，我觉得，不见得一定每个地方哦，你都要加一大堆的变数。那加了一大堆变数，其实用不。你本来你看就 OK 的，你干嘛加？反而让那个程式更不好理解。你会发现像网络上的人家的程式也好，或者书里面的程式也好，你会发现哇，他很喜欢加一大堆的变数，而且很喜欢定，有没有？定就宣告。那你说老师你都没有定呢，为什么这样程式也可以跑，都没有问题吗？目前没问题。那你说，老师，那为什么别人都要定，你都不定？很简单一个道理，最主要的原因哈，是因为你加这个东西跟没加结果一样的话，那你干嘛加？OK，所以宣告其实在 VBA 里面非必要了。好，OK，非必要就是说没有没关系。那有什么缺点？你说老师，那一般？程式上面不是，如果是 R 的话，应该要上面要先定一个哈，比如说我这边可能要加一个 DIM，有没有？空一格，然后 R 是一个变数，那我后面的话还要给它一个资料形态，形态的话我还要想说，它这个形态给什么是比较 OK 的？你还要想说，S integer，不过 integer 会有一个风险，integer 最大就32,687，那你超过怎么办？不 OK。所以可能你这个地方还不能用 integer，那用哪一个好？可能用 long 可能比较好。long 的话呢，就是非常非常大了，好，天文数字了。可是问题啊，你宣告跟不宣告结果一样，那说真的，那你说老师，那如果这一行我不加的话，跟加有什么差别？其实跟各位讲哦，有效率哦，可能加会比较好。那快多少哦？快大概。我想应该1000万分之1秒吧，意思就是毫无感觉啦，毫无感觉，好像没加也没差。那所以啦，以我的角度看啦，因为你加了之后会必须要写很多程式，反而对于本来程式就不在行的同学，那更是一个雪上加霜哦，对不对？所以我的习惯是不加就不加，因为程式越精简越好。OK， 所以理论上我后面基本上都不太去宣告变数，目前来看啊，因为我写程式也不是写一两天的，我写至少超过30年，目前来看好像也没什么问题，因为我刚开始也会很担心说，如果我不宣告会出什么样的问题出来，对哈，后来发现好像也都没有发现问题耶，那就表示没问题，那最大缺点就是第一个效率不好，第二个还有第二个缺点就是比较浪费记忆体了。那为什么浪费记忆体这件事情后来也没什么问题？因为现在的记忆体都太大了。现在随便一台电脑的记忆体，少则应该有个8G、16G 吧。现在随便一插，可能像 DDR4 的话，随便一支都32G 的啦。OK， 所以其实对于变数来说，也是完全没有什么感觉。那这个也就是说如果假设你们除了学 VBA 有学 Python 的同学应该有感，因为 Python 也不用宣告嘛，而且 Python 走的也就越来越精简，所以这个是一个未来的趋势，因为未来趋势是程式尽量越精简越好，不要写太多东西，所以未来的那个程式会走一个趋势，第一个就 local 是什么？程式越少越好。第二个，再来第二个阶段可能就是 no code， no code 就是程式都不用写，那程式都不用写要干嘛？这好像也还是要，对哦，会不会以后是用什么图形或者是用什么方式表示程式啦？ OK， 所以
也就是会让大家越来越方便嘛，哈 ，OK， 所以写出来第一段这一段程式的话，你们可以参考，我把它放在云端白板的第26页，哈。那第二个需求是我刚刚讲的，如果我希望把 A 栏跟 B 栏，哈，把它变成 DEF， 然后呢，这个最主要的任务是什么？要把 A 栏里面的县市跟区，哈，哎，把它分离出来。那分离出来的话，其实当然我们要观察，就是它有什么特征，哎，有没有发现？后来我找到了，当然你们再去自己再找找看有没有什么特征。我看到了第一个特征是县市的右边那个储存格是空的，有没有？哎，所以我可以做一个逻辑判断，如果我的隔壁那个储存格假如是空的话，那它就是一个县市。那如果它是一个县市，我怎么放？那我就放在这边就好了。那如果说它假如它这个地方没有的话，就是它右边有资料的话，那假设这个逻辑成立的话，那就怎么放？那就帮我把它放在它隔壁，有没有？所以这个先放这边，这两个就放这边。那再往下走的话呢，那就要再检查什么？检查它上面，所以再来就是说这个也没有空的，所以把这两个一样 call 到这边来，然后再来这边空的嘛，再把上面的台北市往下递补，大概我的逻辑这样了。不过你要怎么样可以把刚刚的叙述变成一段程式嘛？那这个当然有几个方法，不过录制句型这个有办法，好像没办法，因为太复杂，录制句型好像没办法。再来的话可能就是也许不然就到那个 ChatGPT 上面问他看看，可是这要怎么叙述啊？是不是要直接把这个档案直接丢给他呢？如果你要把档案丢给那个 ChatGPT， 他可以帮你解析，你要付钱，他有个 Plus 的版本，一个月要20块，他就可以跟你互动了。如果你有 Plus 你可以把这个档案存档，然后把它传上去，传上去之后呢再跟他问问题，他会可以帮你得到结果哦，但是你要付每个月要20美金，二十美金大概现在应该32了，有没有？快32了，应该就640吧。OK， 好像好，不然的话自己要写。其实说真的，AI 绝对是未来趋势，绝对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千万不要把 AI 神化了。现在好像感觉好像所有什么东西都 ChatGPT 就 OK， 什么都可以，什么都好像都很厉害，但实际上它有没有这么厉害？我是觉得它有厉害，但是还不到那个什么那么厉害的这个这个跟我没关系。 OK， 好，那所以程式如何写啦？因为这个有点复杂，所以我这边已经写好了一个程式码，那你们待会干脆直接拿来参考就好了那这个程式码我把它放在第27页这边，这个sub 名称叫做邮递区号合并2，因为前面应该是邮递区号1了然后呢我就是这一段 Ctrl+C 好了，这个是已经写我就是针对刚刚我讲的那个叙述我已经把程式先写出来了。那首先我大概说明一下上面第一行的话实际上就栏位名称我当然你也可以自己打，所以如果你不自己打的话我们是自己让它跑一下 F8有没有县市？行政区或者叫区也可以了然后邮递区号就等于是填资料，所以这个第一行的程式。那再来的话，我增加一个 k， 这个 k 等于2这个 k 什么意思其实意思就是说你要放在 def 这个的第几列的意思，所以这个 k 预设是放在第二列，所以 k 等于2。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把 a、b 这两栏做处理，那怎么处理呢？我从for i 等于1嘛，从第一列到最下面一列，所以我一样用追踪的 a1 向下追踪的列，所以总共呢到最下面哇总共有390列那这个怎么得到的？其实由该放这里 Ctrl 向下其实就390嘛OK 好，那所以呢变成说我要让它一直跑，那我刚刚讲过了第一个逻辑，如果 b 栏是空的有没有？如果 B 栏是空的，所以这个地方的叙述方法我是这样。如果它隔壁是空的，那很简单，直接帮我怎么样，把它这个资料抠过来就好了。抠到哪里呢？抠到 D 栏的 K 列 ，K 等于2嘛 ，OK， 好。
那这个时候的话呢，哈 ，K 没有 K 等于加一哦，所以意思就是说，哈，我待会 K 还是 EF 还要填，所以再来下一个的话呢，那下一个就是第二列了嘛，哎，中正区隔壁是不是空的？不是，所以它会跳哪里？跳下面这个 EOS。那 EOS 之后的话，哈，还要再做一件事，就是说要不要补那个县市名称？那什么时候要补县市名称？就是当他前面这个地方没有台北市这三个字的时候，他就要怎么判断？反正就是说呢，我现在先确定一下，第一有没有这个储存格是不是空的？哦，哎，它不是空的，不是空的话呢就不用补，如果空就补哦。OK， 所以这个地方我有做一个补那个县市名称的动作。那接下来就是把中正区跟邮地区号补在后面。那这个时候呢，才需要 K 等于 K 加一，有没有？为什么？因为呢，我才要换到下一列，所以下一列加了一之后，它变三嘛，所以再来就是第三列。好，那再来，就是大同区的嘛，所以大同区是不是空的？不是，所以跳。那接下来的话呢，这个地方可能是一个问题了哦。那要不要补台北市这三个字？其实主要是由这边来决定的。那怎么判断呢？其实很简单嘛，里面是空的 ，K 栏哦，现在是3嘛，对，那 D 3里面是不是空的？是嘛哦，所以我要怎么样呢？我要把台北市这三个字哈、复制到下面的话，程式该如何写？那很简单嘛，把它的上一列，它的上一列就 K 减一嘛，有没有 ？K 减一不是2吗？就第二的资料呢 call 到第三去，就是这样写，有没有？所以台北市就会被 call 过来一个，有没有？这样又 call 下来了，所以哦，这个还蛮 OK 的，可以把它学起来。然后再来的话呢，就是把什么，把大同区呢，把它再 call 过来，所以以此类推，全部执行一下，它就会全部帮我把，有没有？各个县市的资料通通就全部完成，应该390吧，300，不过扣掉那个什么县市名称，最后得到的应该最下面一列应该370。OK 哦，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好了哈、这个地方的话呢，我又把这段程式码哈、把它放在云端白板上面的第27页啊、各位可以参考，因为我这个地方我就不从头打了，因为这个程式真的有蛮复杂的地方、给各位参考。那不过你会发现、其实也不外乎这个回圈，反正就从第一列到最下面一列，有没有？那难的地方主要是逻辑判断、所以以后、你可以克服那个回圈里面的逻辑一幅的逻辑判断，你假设可以写得很顺的话，那以后其实可以 解决很多很多的、这个问题、好，那试试看好了。但是先跟各位讲哦，这一段程式里面还有一个 bug， 哪个 bug 哈、我先跟各位讲啊，你们解解看看有没有办法解出来，因为之前一些那个同学哈、有没有发现这个地方宜兰县的新竹市300还有一个地方好像是嘉义市，嘉义市也是会问，那你说为什么新竹市、会被列到宜兰县里面去啊？这个当然你要回过头来这边看一下，往下找新竹啊，新竹在这里，有没有发现？其实新竹哈、刚好它的规则其实跟别人不一样，为什么？因为别人就是县市名称的右边一定是空的，可是它却是有，那怎么办呢？啊，你说老师那是不是可以这样做？你把它插入一列，不，应该是下面这边插入一列，有没有？如果这边变，你要手动，然后把，这个怎么样？这个移下来，然后这个把它复制一个在下面，理论上应该这样子才对啦。如果它规则都一样的话，那就不会有这个 bug。可是问题来了。那你总不可能，因为只有两个，一个是新竹市，一个是嘉义市，会有这个问题发生。那你不可能说每次都改这个原始资料吧？你当然尽可能不要改原始资料。可是如果不改原始资料的话，我们有没有办法针对
刚刚的这个程式稍微动一下之后，它就可以解决不要去动原始资料的这个问题哦。OK， 这个也是请各位想想看，如果这个 bug 可以解出来的话，哎，那表示你功力还不错。OK， 啊，其实这个主要练习啦，让大家去思考看看哈、哦。来把画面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哦。